来吧。六福十一个妮蔻，三星进福吃鸡。昨天我们三星凯隐，三星永恩。今天我们三星进福，三星黄鸡。三星小黄毛啊，给点钱。三国猛将大盖伦，三国猛将拿着吧。我们拿着打工，不管是用爪还是用毛，你的结局都是一样的。狗三国进夫可以是可以耶，这不无敌了吗？我不一定玩三国，我们先放着好吧，这不一定。我们有可能会玩点别的，因为三国它有点弱，你知道吗？没有弱的阵容，只有弱的人，你放屁。简单放屁。挺能扯犊子。哎，为什么这盖伦的法强没有包女高啊？不应该呀。
128 126，为啥呀？这个阿卡丽很帅呀、啊。能让我拿着这阿卡丽不？哎呦我，吃鸡儿了。让我先出来咋的了？谢谢天天联盟 A 的飞机。我们来把隐刺儿吧。或者这攻速玩金克斯狼人这都可以。先凑个三福星啊。这样我们先多吃点钱。我其实可以直接转天神的，我玩什么会比较好呢？呀，哦，两福星啊！哎呦我操，错了，把卡特跟包女换一下。咦，好奇怪哦。怎么会呢？哎呀，我以为我是三福星了呢，原来我不是，没注意，不好意思啊。这把玩什么呢？是一个问题。哎呀，全套都来了，大棒，女神链攻速啊！哎呀，你这其实我狼人已经糊了，差个魔抗，阿卡丽可能还差一件女神链，阿卡丽差个女神链。腰着拿一只，正在觅食。
隐刺啊，隐刺容易没有蓝 buff 啊。但是你没狼人啊，哎呦我天哪，你五费你就想要狼人，你咋不上天呢？五费开始就想要狼人呗，挺敢想啊。狼人关键能拉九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隐刺儿不一定能拉到九。二银钻晕，这个好晕，不会吧，操你妹了，那小王八，哎，掉了我一滴血，真膈应。掉了我一滴血，剩个他妈加里奥，真烦人呐！如果我们玩隐刺儿的话，就只能就祈祷能给爆个女神泪儿。如果我们玩的是你看狼人的话，这波我们拿魔抗直接就成了，知道吧？锁着甲吧，给个妮蔻。他们的骨头将成为魔刀石。尿遁肯定是得合了，来个尿遁血。阿卡丽换个男刀，刀锋伤害高一点，还是阿卡丽呢？造成200%攻击力，加上125额外物理伤害，90%，0.86。好像还是阿卡丽厉害点，我要让这些家猫们见识一下什么才是真正的爪子，我让他们见识一下什么才是真正的爪子，爪子
据我推断，这是一家天神啊。据我的推断。到现在我也没看见另外一个阿卡丽搁哪，我就看到一个。嗯，艾伦卖了，这装备除的挺烦人呐。这装备除的确实挺烦人呐。我们拉粑粑，20块钱。拉粑粑，我这经济状况这么好，我先拉到粑。这波先拉粑。有三福星。给了吧，这。直接给个日炎。下边给大棒子的话，我们再和尿遁，这都可以。完了，给我电死。派克换剑魔，好的。拉巴，你能找到天选阿卡丽吗？能啊，干嘛不能啊？我拉巴拉巴跟我找天选阿卡丽有什么关系呢？我拉巴找天选阿卡丽有毛病吗？我天选卡特刀锋也都行啊。瑞文在向我招手，他跟我说他要升三。转起来，蹬一下二银钻，可以。分女其实可以拿一下的，分女拿两只吧。实在没有就上分女。经济好，直接95。不行，拉酒容易死。打棒，你最起码你要在八级先稳住你的血。你再拉酒，别人就会无限血入你，那不行。
这狼人挺搞人事儿啊，挺搞人心态呀、啊，挺讨人厌的。我就知道我应该玩狼人的，我先拿两个吧。我看有没有水银吧，有水银我们可以换狼人，正好我现在有电刀。下播看看爆的什么装备啊。阿卡丽没有女神，没有那什么不行，没有蓝 buff 不行，阿卡丽必须得要蓝 buff。 有蓝直接找阿卡丽，没有蓝有水银我们就找狼人，实在都没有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不行就无尽火炮狼人吧，行不行？鸡哥给报点装备，金克斯先撇了，上个狼人，这个也撇了，剑魔也撇了。蓝水滴，蓝水滴，根本没有办法玩阿哈利，说实话。我今天就给你们尝试一手这无尽火炮狼人。双火炮怎么样？算了，电刀吧。双火炮。需要女刀，占一下位啊，占位忘占了，我得再上个天神呢，看看啊，刀锋撇了，卡特撇了，开始了，我狼也开始了，开始了，开脑了，三秘术上进夫，
对味儿了，狼鹰开挠了。我这一手九五至尊来了呀，先拿个瞎子啊，瞎子也拿走了，我们拿个半毫。哎呦，我三星进夫了呀，我这一看呐，哎呦，三星进夫了，赶紧升级找进夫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我们三星进夫了，差三只，然后差个天选啊。刺客进夫。哎，这狼人蓝条满了，不开挠确实挺烦人哈，我都搞不懂因为什么。没关系，我的劲夫也可以起飞的。砸！哎呦啊，他也有。下波石头人直接开地得了，你们觉得呢？不是没法恐惧，你知道吧？他蓝条满了，他不放技能，他还得蓝条满一波，他就挺烦人。那猎人那个。那个羁绊啊，能把它打断，不知道因为什么。一二三，下波上黄鸡。给你吧，好理解，好什么理解？我给他一会儿，我要上三星的，我上三星的，我给个这玩意儿，那不挺好的吗？又来一只啊，又来一只，又来一只，别着急啊，他五十滴血，他二十滴血，他二十滴血，别着急啊。
三星凯隐呢？凯隐现在不能拿，现在凯隐拿了也升不到三，他不会给你的。你必须得是找到两个两星的，然后啪一第一个天选，明白吧？昨天都是这么玩的。哎，我跟我在这踢足球呢，是不是？别死，好。哎呀，别急啊，兄弟们，别急啊。下一波我们直接梭哈，没毛病吧？有毛病吗？没毛病吧？有没有法爆、科技枪啥的？一会儿拿一张，拿一个。这狼人咋不动了呢？嗯，如果我们选秀有进夫，直接把它拿了，游戏结束。我就不信我这么多钱递不出来一个进夫。直接全撇。这波能不能吃鸡给大家留了啊？卖波血没毛病，嗯，全卖。拿下！完了，装备往上了，没关系，火炮来一只，还他妈多一张，来，起飞，拿下！碰上瞎子了，操了！哎，这天神不应该呀，这天神，嗯，是不是得多上两个呀？这不应该呀，这怎么没？这怎么天神大不死啊？这天神，天神为什么大不死啊？我打着怪，我估计都能一下打死，可能多买几个吧，要不这多上几个吧。梦想追到了，吃不吃鸡不重要。这40000啊！来个刺客，哦，来刺客可以暴击是吧？技能，
拿了火斗，那我上几个刺客。五次，差个皎月，六次，上点装备吧。随便来点，我估计就能赢了。应该这都随便赢，这都这三星进服还不赢喽？坏了，坏了，坏了，坏了！这怎么大不出来呀？哎呀，这什么垃圾东西呀！我操，这也太垃圾了！这进服，进服也太菜了！进服，这他妈第三名啊！哎呀，这也太弱了！这进服也不行啊，白打，真是白打呀！没关系，我们已经完成了我们的目标。